这个感觉像是个鱼缸啊，里面都是啥呀？那我们现在呢是要去他们当地最大的市场，叫做 New Market 啊，在那边呢有很多的商铺，也有很多吃的，我们一起看一下打卡当地的一些小吃啊。这个新市场里面呢，就是什么东西都有卖的，生活百货、日用品等等的。What is this? The fruit? 有这个香蕉，然后椰子，这个是那个 tamarind。OK， 这个是那个番石榴，还有枣子，这个是啥？OK， 还有这个辣椒，有一个铁杵，然后一直把它捣成泥的样子。What is the name of this one? What is the name of this one? Pass Michelle Cola Botta. Pass? Banana Botta. Banana Botta. Banana Botta. Chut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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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闻起来有各种味道，但是辣椒的味道特别明显。我们来尝一尝，还有个勺子。哦 ，spicy， 哦，巨辣，老婆，OK， 又给我加了一种东西，我太难了，六分钟，但吃起来就感觉有一个功效可以提神，二十打卡大概就是1块钱左右啊，很便宜，但是味道真的很酸爽。这个感觉像是个鱼缸啊，里面都是啥呀？ One cup how much? 20 OK one。 这个里面还有水果啊。You know fungi? 啊 fungi?Fangyu? Fangyu meaning? No. Fangyu is a friend. Oh, friend. Chinese language is friend. Oh, 朋友 Fangyu. Sir, what is the name of this one? Chinese name, Tukpa. Tukpa. Tukpa, banana, and cherry phone. Okay, so many fruits inside. This is called Tukpa. 喝起来甜甜的，里面有香蕉。还有一些其他水果，这哥们儿看到我在这里拍，他也在拍呢。OK， 还有合照呢。Thank you。这个黄黄的液体，我觉得比刚刚那个小吃好吃啊，很甜，但里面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这个应该不会拉肚子啊，感觉都是纯天然的水果。然后这个切好的香蕉就直接放在这个杯子里面。然后呢，这个好像还有其他的东西，椰枣，里面加了椰枣。当然 ，Thank you。这个就是他们当地最大的市场了，兄弟们。上面服饰啊、鞋子呀、啥都有，当然卖吃的也很多。我们先去找其他吃的。这边有很多卖水果的呀，葡萄、橘子、橙子、苹果、香蕉。他这边的很多广告布啊什么的，这些标语都完全看不懂，为什么这么多人中间有一条鱼啊？只看到白烟，没看到吃的。哎呀，还有个蟑螂。Soup 这里面好大一缸哦，好大呀Thank you 哇，这里面好多蟑螂啊，我的天，怎么这么多蟑螂。我们看到个，这个卖什么吃的，来一个吧。 It's how much for one?You speak English, sir? Oh, madam, sorry. Yes, I can. How much for one portion? It depends on you. This one is how much? 10. 10. Okay. 10. 这个感觉是啥东西啊？加了一个小米。From China. China. Yeah. What's your name? John. John. Yeah. Nice to meet you. You too. So, sir, may I know what is the name of this? It's called Chalmuri.Chamuni. Okay. It's called perfect rice. Perfect rice and potato. Potato. Mashed potato. 它加了好像香菜。Thank you. 这个加了辣椒、香菜。好了，它这个餐具拿出来了。它会给一个卡片。Thank you. 装这个东西呢是一个报纸。尝尝味道如何？吃起来感觉有点像那个泡面的感觉。
还可以，因为它的土豆泥的话是自带香味的，加了咖喱啊，然后里面呢又加了香菜。它的价格呢也很便宜啊，十打卡大概6毛钱，加了洋葱之后很香。那我们现在接着去找其他吃的啊。小钟好像又发现一个好吃的东西啊，咱们来看一下。Mumbai Lemon Soda. Hello, brother. How are you? Soda? Soda. Okay. Mix, okay? Mix. 100. Okay. Mix 啊。Mixer, shop mixer. Okay. 这个是柠檬。Hello.Lemon first. What's your name, sir? Imon. Imon. Okay. Imon soda. Imon soda. This is Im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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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这个纯手工的压这个柠檬汁啊，加一点。我说要混合的，他问我要单独的可能更便宜。我说什么都来一点。我们试一下这个奇怪的味道。这个好像是什么樱桃口味啊？这好几种口味的。又加了一勺盐，那是盐吗 ？Is that salt? Is salt? Mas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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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masala. Masala. All right, masala. 这个蓝色的，这是红色的，芒果味的。Okay, 它只能加一点点，不能加太多了，多了就过了啊。这个又是什么 ？Orange. Orange. Okay. Beautiful.又来一勺 masala. Masala. Okay.荔枝，荔枝，哦，这个是荔枝，这个又是啥？哇 ，seeds， 光是加这个料都加了不少时间啊，这么多口味。OK，clear，OK，他要干嘛？还要帮忙是吧？掏出了这个啥东西，冰啊，要取冰，拿出了这个改刀，哇，这么大个冰，原来改刀还可以这么用。哦，这个还要过滤还是怎么的？我们来看一下。It's water, ice. 嗯。好，掏出了冰过来了。可以的，这个我喜欢，兄弟们。这就直接在下面洗了就好了的。Filter water. Oh, filter water. Machine in. Okay. Soda making. Gas. Yes. Okay.这个他说是过滤过的水啊，上面洗杯子的好像不是过滤过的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原始的怎么搞的啊，怎么加气的，怼在里面，上上螺丝。好，三瓶一起。This is machine on. OK. 搅拌搅拌。One minute. Getting. OK， 这样手工的，牛逼，这手工的，还是 Deluxe。现在把鸭给加上去啊！哦，他是这样子去摇，他说要摇一分钟，这个手法一看就是很熟练的。好，他还知道有惯性，可以哇，放气了，哇，起来了。现在是新鲜加好的这个 soda， 怎么冒了这么多泡？泡有点多。Thank you. You want shoot? One shot. Abinet.阿根廷哦，阿根廷，这个加入 amazing， 啊，它这个味道特别的上头啊，里面有各种各种的香精，然后放下去的那一刻特别的神奇，masala， 有马沙拉味的各种那个水果味的，说到来light masala的，嗯。Thank you, it's good. 还送了我这么多，又加马沙拉，马沙拉加进去之后直接冒泡。Thank you, boss. Very good, 啊。喝了一下这个马沙拉味的汽水啊，线条汽水，一下子神清气爽的来劲儿了，兄弟们。那咱们现在是继续往前走啊，看一下还有啥吃的。English. I want to take this one.5 Dhaka. Okay. Thank you. One. You want? How about you? Okay. 3. 这个是啥东西？这个叶子。这个是啥？香料，感觉像，说不清楚。Yeah. Everything.
这个加点 OK。 How to eat 对吧，他说直接吃啊。天啊，这个味道真的是太上头了，吃不动了。我们来一份这个吧，脆球。Hello。你好。You speak Chinese? No, I just know. Okay, okay. I'd like to know what is the name of this one? It is bel puri. Bel puri. Bel puri. Bel puri. Okay. Where are you from? From China. Do you know Chongqing? Chongqing, yes. Yeah, yes. I have a cousin like in Chongqing University. Really? Yeah. He's now right now in Australia. Okay, okay.这个辣椒切的菜板已经把菜板切完了，切凹着了，这上面还要洗一下碗。它这个锅里面装了很多的东西啊，菜完了，加辣椒。再看一下这个手法啊，里面是土豆泥，然后加了一些这个胡萝卜、黄瓜、香菜。Okay, enough, enough, yes.哦，这是 一份呢是五个，他加这么多我能吃完吗？ What is this? Masala? Dog? Pani. 哦 sauce 这个好像是什么酱汁。 OK OK Thank you. 试一下，Crispy 啊。 Yes. 很脆啊，它外面炸的那个球球，里面加了土豆泥，加了香菜、胡萝卜、黄瓜，还撒了这个灵魂的玛莎拉。嗯，吃起来有点辣辣的，然后呢，这个汤呢是酸酸的。So famous in our country. OK， 他说这个是孟加拉的最有名的小吃啊。再来一个，特别的脆。它一份是30打卡，然后呢，差不多就是2块钱吧，很便宜啊。它这儿呢有两种啊，一种是这种，有一种小的，有一种大的。兄弟们，咱们发现好吃的了。OK， mix mix。这个这是啥？咱也不知道呀，感觉像是那种蜜饯蜜饯的。你看那窗户在哪里？哎，哎，经理，哎，加点。OK OK， 搅拌搅拌。Sorry, how much? 50? OK. 这个是50块钱啊。What's the name of this one? What's the name of this one? 20. This is 20. 20 daga. This is 20 daga. Yeah. 20 daga. 20 daga. 20 daga. I give him 50. Yeah, perfect. Mix. Mix 50. Mix 50. 他在里面加了很多东西。西家菜。啊？西家菜。西家菜。啊。啊，味道真奇怪，这个黑黑的条子，这个味道真的是很奇怪，感觉看起来就没有食欲啊，吃起来当然也不好吃。I'm ready. Thank you. 这小哥挺好的，没买他请我吃。刚刚那旁边那个卖这个的小哥啊，人还挺好的，那哥们多收了我钱，他说只要20，然后我走的时候他说尝尝他家的。咱们现在是搞点喝的，清清肠子，刚才吃的那个东西太酸爽了。 Thank you. Hey brother, one cup. 这个是街头的一个现榨甘蔗汁，三环。他这个是控制油门的，兄弟们，他脚那个有个绳子啊，控制这个油门的，已经开始炸了，兄弟们。这边还有很多这种类似于凤凰自行车的，但这个上面写的是印度的啊 ，Hero， 洗一下。OK， 咱们来试一下，兄弟们，先榨甘蔗汁啊。20一杯啊，很便宜啊，1块钱。Thank you. What is this? Doi. Doi. How much?40的，这个里面感觉应该是个甜品的东西。Thank you。用这个陶罐装的 ，yogurt。yogurt。OK， 它这个是他们的酸奶啊，
黄黄的酸奶，外面还有感觉像发霉的东西啊，你看看这个杯子，咱们就不考究它是怎么来的，尝尝味道如何先。哎，俺们的都是布丁的。布丁，还挺甜的，而且很细腻，很浓稠。但颜色呢，不像咱们想象中的酸奶是那个白白的，它这个是黄黄的。干完了。Thank you.